好饿的毛毛虫。月光下，一颗小小的蛋躺在了叶子上。星期天早上，暖和的太阳升上来了。一声，一条又小又饿的毛毛虫从蛋里爬了出来。它要去找一些东西来吃。星期一，它吃了一个苹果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二，他吃了两个梨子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三，他吃了三个李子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四，他吃了四个草莓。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五，他吃了五个橘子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六，他吃了一块巧克力蛋糕，一个冰淇淋甜筒，一条小黄瓜，一块乳酪。一条火腿，一根棒棒糖，一个樱桃派，一条香肠，一个杯子蛋糕和一片西瓜。那天晚上，毛毛虫的肚子好痛。第二天，又是一个星期天，毛毛虫吃了一片又嫩又绿的叶子，觉得舒服多了。现在，毛毛虫不觉得肚子饿了，它不再是一条小毛毛虫了，它是一只又肥又大的毛毛虫。它造了一间小房子，叫做茧，把自己包在里头。它在里面住了2个多星期，然后把茧咬破了一个洞，钻了出来。啊，毛毛虫变成了一只好漂亮的蝴蝶。